在浙江海宁，有一位白领也笑了，但他笑得挺奇葩的。在海宁市中心菜市场里边，今年8月开始，摊主们发现自家的摊位上的小菜啊，经常会出现零星的缺损。刚开始呢，大家都没注意，毕竟没几块钱。到了9月中旬，摊主们感觉不对劲儿啊，不仅菜少了，零钱也少了。每次总计损失上百元甚至几百元，民警调取监控发现，是一名男子蹲在摊位前撬锁，偷走了摊位上的零钱。很快，警方将男子抓获。男子姓曹，是一位设计师。面对民警的审讯，他态度很让人奇怪。咱们先来听一下哈。现在想想吧，真搞笑。你说这曹某把自己都逗乐了啊！这就是平时压力大，自己啊性格又内向，所以他感觉偷东西很刺激，可以减压。释放压力，目前曹某已经被刑事拘留，压力大，找个合适的方法啊。